好，你的债务是什么时候开始有？大概93年吧。93年，那当时有多少钱？差不多快200。为什么那么多呢？因为就是那时候有借一个大哥的钱，然后因为他开一个食品公司，然后什么叫借大哥钱？像大哥听起来就有点紧张。不是啊，就是以前的男朋友的哥哥，就是称呼这样子叫。男朋友的那时候男朋友的哥哥啦哈。但是不是亲的啦，但是只是他在做那个食品，就是反正就是朋友就对了。对，然后他那时候就是有在用票，就是3点半嘎票，所以有时候有会跟我们借钱。所以他是在投资做生意。对，他是那个大哥在做生意。对，做生意。啊，结果借去就没有还。也有还，但是就是越借越庞大，就是他的债务其实是很大，但是我不知道。哦。对，然后最后就是被他倒了就对了。对，就是然后我去公司找他，连他的会计都借他70几万，就是然后员工都没有发薪水，这是我都不知道。然后我有去到。你的200万是卡吗？还是还有贷款？信贷。对。总共加起来就是后来93年是200万就对了。差不多200万。那他就没有办法还你就对了。没有，没有办法，因为他之后有跟地下钱庄借，然后他其实他有跟地下钱庄借，所以他是借，其实应该有很多，但是我不知道。直到我去他公司的时候，连会计都借他70几万，然后员工都没有办法发薪水。了解。对，然后我才觉得很像，并不是这么简单。所以对，然后他就是很像也有跟地下钱庄借，然后有时候也找不到的。那你现在就是3年。到现在有没有经过任何协商？有，我那时候跟最大的银行就是台新嘛，然后他叫我1个月还3万。对呀，你是民国95年协商成立吗？差不多那个时候。大家知道，在消债条例是97年，消债条例之前有1年就是95年，叫一致性协商。对，一个月还多少？3万，那我还10年，但是我觉得我做不到。3万还10年。然后之后，你那时候1个月还，你有还吗？我没有还，我刚说我做不到，因为你签了吗？没有，所以这样没有成立了。对，没有成立。哦，但是到4年前，我有跟他就是跟他就是清掉最大的，就是我一间就是清，然后我先把。你是几间？你有几间？我就是有蛮多间的，但是台新那时候大概几间？大概5、6间。5、6间。你后来有大家知道那个95年叫一致性协商，也是最大债权银行跟他协商，这叫协商，跟银行谈叫协商。那消债条例说协商或调解，我们都认为去法院调解，因为法院有第三者来处理。但如果跟银行调解，就前置协商，也是最大债权银行出来谈的但是如果你比如说你跟一家谈，叫做个别协商，称呼就是这样就个别有协商。那你现在剩下几家没有还？那我就是还了最大的那个台新。对。现在剩下还有4、5家左右没有还。对，就是我先把他最大的先跟他个别协商，然后我已经跟他就是结清这样，他有给我全部都已经还掉了。对。那你现在剩下多少钱？我现在我今天有去列那个连增多少？我看像加一加也差不多快100。加一加也快100，100是还没有灌的还没有灌利息，所以就会。但是它是算到结账日是3个月，本金算的，还有利息这些。好了，姑不论100好。那然后所以这几家没有谈。对。那你现在有收入吗？就是我现在自己带小孩，没有。你有几个？1个月固定给我大概1万多块。你有几个小孩？1个小孩。多大？4个月。4个月你先生你没有工作？我带小孩。带小孩，那先生有工作？对，就是他有工作。1个月多少？他就是1个月大概给我1万是1万。1万多少？1万到1万。所以生活差不多而已啊。对，就是给我就是生活用。对。那他收入多少？大概4万。那也是有限的虽然还好，但是有限。那这样的话，你有余额去还钱？你是生产前有工作对不对？其实我生产前是做代办。1个月多少？也是要1万多块。就是百货公司，就是如果人家休息的话，去代办这样。那你为什么能够把台新还掉？因为去跟他借钱啊。不是，你为什么能够把台新还掉？
我有跟他协商，然后我之后跟他协商到底，我觉得我可以就是去借条借跟他，就是还给他。哦，所以你是借钱来还给他钱？对啊，那借的对象就是你，谢谢。借的对象是就跟朋友借。对。那请问你除了银行的债务以外，你朋友私下的亲友借多少？差不多有20。就是有些都还完，现在差不多有20。好，那你名下有不动产没有？你名下有股票吗？你有没有保险？我有保险。你做要保人吗？对。你付钱的？对。一个还是几个保险？2个保险有没有保单价值？听得懂？有，我有借过钱。有没有余额？有，还有余额。2个加起来的保单价值多少？大概？知不知道？就是余额吗？大概。2个加起来多少？很像40吧。2个加起来40万，可以再问了哈。假设40万好不好？啊，40万。其他没有财产吗？那你现在老公给你钱，其实也不是你赚的啦，哦。然后不要小孩啊？因为我要带小孩。带小孩的抚养小孩会用吗？没有啦，夫妻的抚养不用啦。那你这样也没有余额可以还啊，对不对？我大概可以还3000。啊？3000。那小孩奶粉不要泡。也是。就是因为我也不想要就是是这样，因为都不还这样子，因为其实我也是有心想要还，所以我4年前才会跟。我不知道你是欧丽莎的解释，我先说明一下，诸位，我们台湾我们的更生是清算的10倍，日本是都用我们的用语清算是更生的10倍，听得懂吗？2个字好像吗？我们更生比较多了。人家是清算比较多，清算是日本是清算是更生10倍，那大家都觉得说有欠债不还，你欠债能还不还不该，但是欠债没有能力还而没有还，就这样，了解意思吗？你有能力隐匿财产不还，那当然不行了，这不符合法律也不符合道德，但是你真的没有能力还。那因而获得一个免责，那你重新再站起来是 OK 的。好，那你是不是适合清算？我不知道，这讨论的哈。那你想要还就对了啊。可是我想想，你新北，你给你老公给你15000，他15000要不要他的生活费你要不要负责？他的生活费。如果吃饭就不用。他的生活费不用。那他们要一起吃饭吗？要一起吃饭啊。哦，15000，那要吃要泡奶粉吗？4个月还要吃奶粉。对啊，他怎么够嘞？奶粉少一点，拿出来还钱，知道吗？稀释会长不大。小时候我是真的是没有奶粉能喝的，每个人都有他痛苦的时候，你知道吗？我小时候讲题外话，我小时候就是没有奶粉喝，妈妈也没有奶给我喝。那我吃的是米糊，你知道吗？米糊了，米浆这样，然后脚都站不起来，然后就没有脚站不起来，没有力。然后有我父亲的好朋友。送我的米肉我才能够现在可以走路，要不然就跟走路。穷就是这样。但是你不能让你小孩站不起来，对不对？了解意思啊？好，来，那你有钱，你不能再借钱来还钱，这样没有意义啊，对不对？好，我提醒一下，等一下交给郭律师，我提醒一下，记得一件事情你的案例有一个很重要，你今天有没有债权？债权听得懂吗？有人欠你吗？有啊，但是找不到人啊。我没有说你找得到人啊，有没有人欠你？也是人欠我。谁？大哥嘛。对啊。大哥嘛，那个等于说大哥嘛。对啊。记得以他例子提醒大家，基本上他的表格是写这样：你有收入、支出、财产、债权、债务，这最重要是这5，听得懂吗？你收入比较没有，支出大概也就是看得好。财产大概也很清楚，债务大概也清楚还有个债权，说还可以我啦，温兄弟弟跟我借的啦，借不到朋友啦，已经糟到哪里到底啊？那不行，我跟你讲要写，好，还是要写，拿不到一回事甚至说我是
人家给我的，比如说，我的债权人是谁？爸爸给我20万，爸爸说是借的，这个你要还我，要不要写？要写。你哥哥借20万，要写。写了以后他不认账，法院不给你认账一回事，你写一定没错。你说我没有证据，没有关系，还是写。因为法院现在很啰嗦，你知道吗？你少写，银行咋样好？有的时候你管你有些债权不报，债权是拿不到的，空的啦，你还是要写，听得懂吗？写了拿没有证明，那把你剔除那也再说嘛，对不？有可能是你的弟弟欠你钱，或者你欠你哥哥钱、你朋友钱，都要写哦。所以这债务不限银行的，这样听得懂哦？这样解释听得懂哦？不限银行的，好像你这个例子就是这样。好，那该怎么办？郭律师，他想要还，可是哪一回你不能少吃？刚刚帮你算了一下，就是假设你现在债务只有100万的话，然后银行让你用零利率180去分，你一个月也是要还到5500。对，那你刚刚说你一个月可能只能还3000多块，所以这个调节很显然你没有办法去解决你的债务。然后因为你没有工作，所以你比较适合的就是清算。但是清算的话，虽然你没有余额，但是你想要还钱，你也是有其他财产可以还，所以因为你有保险，你的保价金40万，到时候看是你要把保单解约，把钱拿出来，或是你直接掏40万出来给法院，然后让他去分给债权人保住你的保单。听懂吗？两条路，一个是保单解约，一个是你拿现金保住你的保单。对，所以你的情况就是因为你真的很有诚意，你也想还一点钱，那清算也可以符合你的需求，对，你真的也可以还到一些钱，对，你的保单一定会拿出来。你其他收入支出的部分没有余额，但先生固定给你钱的这个要列成你的收入。对，这个如果你有律师，你要跟律师说。先生给他钱。对，这个是你的就是先生给你的抚养费，对，这个收入，但是你支出的部分也照列，然后保险，然后最后可能就是把保价金40万拿出来给债权人，对。所以你是有财产，你听得懂？因为是这样，你如果保单是一种财产，所以你如果保单多，有时候法院说没关系，你要留保单，钱拿来，拿40万来来数这个保单。你不要就保单给你拍卖，你就给你卖啊，好都可以。那你如果没有保单而还掉这债务，这样你接受吗？意思就是说反正你拿钱来，你可以留住这个保单。或者是说我保单不要，就让你拍卖，就也是一个财产。就是假设40万嘛，因为你保单如果80万还100万，这是非常有诚意的。如果你40万、80万，100万也是很有诚意，也可以啊，这种就是这样。因为你也没有在工作啊，那你这样接受？如果40万是假设啦，假设上40万，现在100万，如果今天如果是我利息升可能不止，不过他都就是这样子，你接受？可以啊，那这样有机会啊，因为刚才郭律师跟你算，就是说你的收入非常有限，那你用收入去还那这样的话，你如果债务也不算少，100万摊下去，一个要还5000，摊15年要5000，那5000对你来讲太辛苦了，那就保单不要，或者是想办法去弄40万来那个嘛。保单现在要不然是你嘛如果有一个人跟你建议说，那你趁还没有申请的时候，把那保单的要不然改成先生好不好？可不可以？那这保单就不是你的了，可不可以？可不可以？要不然可以换人吗？可以啊，根本可以换，可不可以？你觉得可不可以？要保人可以换成现在问你弄可不可以？现在应该不行吧？结论是不行你等于是把你的财产脱产一样。很多代办公司就说，我来讲这个就不要报了这个就把它移转给人，不可以。我跟你讲，你发现你门都没有你都要补给我现在条例跟你无关。听得懂吗？有时候大办公司乱讲就是说这可以那可以你这个收入你的收入是没有报险，没有没有报账，就没有那个记在账上的就是说你用拿现金的，那你就跟法官说你就没有收入，可以吗？不可以，你到时候就都不拢了。记得要照实讲。我们知道很
多现实的社会里面是没有，比如说我就拿现金帮你扣薪嘛，我就拿现金，啊，很多所以一定要照讲，你一样哦，我现在是故意讲这样给你，就是不可以哦，不能动它，那你可以考虑用心算，就看你公司。